乡亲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新历的2月初1，旧历的12月27，礼拜5。拢伫要过年咯，煞来发生这款的不幸，实在使人感叹。这个火烧厝烧死这个妈孙仔3个人，这是发生伫台南下营一间民家厝，全3地人总共10个。半暝3点外火烧厝，这个大火是烧到半天红，有7个人逃出火场，但是阿嬷、甲8岁查甫孙、甲6岁查某孙。不幸消失伫火窟，讲真有可能是电线烧拍电。透天厝主体铁火厝顶导火啊，火片感觉红色的火势是愈烧愈大，一阵一阵的乌烟，已经逃出来，家属非常着急，因为厝内还有阿嬷甲2个孙仔也未出来，大家一直大声喊。消防局赶到位，赶紧求水线灌救，但是因为边仔蹲甲全木材，容易导火的物件是愈烧愈严。消防队员用半点外钟才将火拍赶去。随后进入厝内一站一站找，伫1楼后面房间的床顶发现一个大人，2个囡仔。经过家属指认，死者是61岁5岁阿嬷，甲8岁孙仔、6岁查某孙仔。火警发生伫半暝3点45分，厝内有4个大人、6个囡仔是3台做伙大，其他7个人是对2楼逃出火场，保掉性命。当下里面有一些易燃物，这个部分是我们要搜索的时候，在抢救的时候发现。警方初步调查，厝主是做装潢的，徛在边仔蹲甲全木材。疑似囤物件的所在，电线烧拍电，火警真正原因也阁需要调查。就特别过年啊，所发生火灾带走3条人命的悲剧，家属真悲伤。